阿公，谢谢你每天在我去学校上课，谢谢你每天去买好吃的食物给我吃。阿公，客气啦。阿公，谢谢你每天在下雨的时候带我去上课，还耐心的等我穿好衣服。啊，不客气。背好背包，啊，换好鞋子。阿公，谢谢。哎，不客气。